首先，空调系统需要大量电力来运行，而电力生产的主要来源之一是化石燃料，如煤炭、天然气和石油。这些燃料的燃烧会释放大量二氧化碳等温室气体。其次，空调在城市中的广泛使用可能导致城市热岛效应。空调系统排放的热量和城市中的建筑结构都可以增加城市的温度。随着气温升高，人们需要更多的冷却来应对高温。这种增加的需求可能导致更多的冷气使用和温室气体排放。空调系统中使用的制冷剂，如氢氟碳化物，具有强大的温室效应。尽管国际社会已经开始努力减少使用这些物质，但它们仍然是温室气体的来源之一。总体而言，虽然空调系统与全球变暖有关，但关系不大。全球变暖是一个复杂的系统性问题，涉及到多个因素，包括能源消耗、土地使用变化、工业排放等。